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杯盖，欢迎来到食安事件铺。在食品安全事件中，食品中毒的事件是最大宗，一些简单的小错误就有可能造成细菌的滋生，增加食品中毒的风险。今天要来简单的跟大家聊一下10种在食物烹调或保存上常被忽略的小错误，让大家可以吃得更安心。而另一支影片会简单的介绍食物保存的一些小观念，如果还没看的，可以点选右上角的连结哦。那我们就来看看是哪10种错误的观念呢？第一个，餐厅打包剩菜剩饭，这样的情形最常出现在喜宴或者是宴会结束之后，往往桌上一些没吃完的东西会让人觉得浪费。但是大家要想一下，食物从烹调制备、盛盘上菜到宴会结束，往往过了数小时，这段期间如果没有适当的保存，一定会造成细菌的滋生。这些都还没有算上同桌吃饭人的口水。想一想，是不是觉得很恶心呢？如果一定要打包的话，记得一定要充分的加热。第二，食物放凉之后才冰入冰箱。当食物制备完之后，温度通常都非常高，往往会在室温放置一段时间，等到冷却之后才放入冰箱。但是在室温的情况下，容易造成细菌的滋生。建议在放凉的过程中以保鲜膜覆盖食物，而且不要摆放超过2个小时。第三，食物放冰箱就不会坏吗？这是大家最常有的迷思，尤其是在冰冷冻食品的时候，常常都觉得不会坏。但是造成冰箱食物细菌滋生的原因有很多，包括食材有没有覆盖好，以及有没有依循生食在下、熟食在上、先进先出为原则。而某些细菌也是有可能在低温下面生长，所以不要以为食物放在冰箱就不会坏掉。这边建议可以将常用的食物放在冰箱的外侧，而不常用的食物放在冰箱的内侧，减少冰箱温度的变化。而东西冰到冰箱多久会坏，没有一定的答案，尽速使用完毕才是正确的解答。第4个，将食材放在室温解冻，室内的温度是非常适合细菌生长，所以是属于危险温度带。这边建议解冻的方式是以流水解冻、微波解冻或者是冷藏解冻这3种方式为主。第5，腌制的食物放在室温，如同第4点，室温是属于细菌容易滋长的温度，建议是将食物调味之后放入冰箱腌制，有需要的时候再拿出来使用。第6点，将腌制过的酱汁重复使用。有人会觉得腌制过的酱汁倒掉很浪费，所以拿来重复使用，但是这往往会造成交叉污染的风险。如果真的要的话，就将酱汁煮滚之后再使用吧。第7点，洗生肉，这边不建议大家洗生肉，原因是因为肉表面上的细菌可能会飞溅在水槽，甚至是餐盘餐具上面。第8点，未煮熟的猪肉跟禽肉，大家都知道牛肉可以不吃全熟的，但是猪肉、禽肉却不行，原因在于猪肉上面有寄生虫，叫做有钩绦虫，对人体有害，而鸡肉容易受到沙门氏菌的污染，所以一定要吃全熟的。第9点，将煮熟的食物放回原本盛装的盘子。在食物制备中，往往将前处理的食材或是半成品盛装在同一个器皿上，但是后续的制成却没有经过加热处理，也容易造成交叉污染的危害。建议可以用铁盘盛装生食，瓷盘盛装熟食。第10点，处理完食材后没有洗手，这是最基本，但是也最容易被忘记的。洗手的时机不外乎就是上工前、处理生熟食前后、上厕所、接触清洁用品，或是碰触垃圾桶之后。以上就是最基本，但是常常被忘记的观念，简单的带大家了解一下。如果对于食物的保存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点选右上角的连结来看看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哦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赞加订阅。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底下留言，或是私讯 FB 营养书以及 Line@ 都可以哦。